2021年4月9日，英国女王的丈夫菲利普亲王去世，享年99岁。他的去世对于全英国人，尤其是女王来说，无疑是一个巨大的遗憾。各种媒体不约而同地出现了这些文字：与女王相伴74年，童话般的爱情结束；王子与公主相伴一生的爱情。他们确实从年轻到白头，一路携手到老。但这段持续74年的王室婚姻，并非我们读过的任何一部公主加王子的童话故事。故事书里，王子与公主婚礼过后，过上幸福的生活，但现实中，婚礼只是婚姻的盛大开场，而女王的王室婚姻也逃不掉我们熟悉的婚姻那些鸡零狗碎。大家好，我是小 S。在节目开始之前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别忘了点击下面的订阅按钮，同时也别忘了打开小铃铛，这样我在 TV 更新时就会第一时间的通知你。大家习惯性的把菲利普亲王当作是王室的附属，可殊不知，这对于一个原本也是贵族出身的男人来说，其实也是一种侮辱。为了成为女王的丈夫，菲利普其实放弃了很多东西。曾经也是王子的他，必须得接受英国皇室礼仪的约束。为了当初的一见钟情，菲利普赌上了一生的自由。当爱情走入现实，最初的热度退却，一切不是问题又成为问题。婚姻加岁月，总能让人联想到爱情，联想到白头偕老。但事实上，结果不能掩盖一切。在外人看来，他们这段婚姻可谓是幸福美满，但那也可能只是表面。亲王是一个很帅气、很有魅力的男人，他的一双钢蓝色的眼睛非常罕见，很是迷人。一个18岁就让13岁女王一见倾心倒追的男人，自然也是其他女孩子追求对象。70多年超长的婚姻背后，还有一份菲利普的超长情妇名单。根据英国媒体报道，从舞女到贵族名媛，菲利普亲王有30多个情人。亲王最早的绯闻出现在1948年，也就是两人结婚的第2年。当时女王正怀着查尔斯，照片中这位性感的大美人就是亲王的绯闻对象，一位赫赫有名的音乐喜剧明星。菲利普第一次见到这位大美人，就拉着人家跳了一个晚上的舞，相谈甚欢的两人，最后还到女孩的公寓里吃了夜宵。不过那是两个人唯一的一次见面，至于有没有不正当关系，就不得而知了。但绯闻女友应该算得上。亲王另一个著名的绯闻女友是 BBC 的主播，和菲利普青梅竹马，两个人同年曾在女方父母的法国别墅玩耍。单身的女主播却有2个孩子，而菲利普是这2个孩子的教父。虽然对方对孩子的生父守口如瓶，英国媒体曾一度怀疑孩子的父亲就是亲王，真假难辨。还有最著名的是与喷尼女勋爵的绯闻。那一年55岁的菲利普亲王认识了22岁的喷尼，当时的喷尼还是一位学生，但是菲利普对她一见倾心，两人一直保持着联系。后来喷尼嫁给了罗姆塞勋爵，也跻身于王室圈，两个人的关系似乎更加密切了，两个人结下了很深厚的革命友谊，每周都要见面2次。最过分的是，玛格丽特公主去世时，她和喷尼还在外面度假，直到第2天才返回白金汉宫。这样女王很伤心，
而且他和潘妮之间的种种行为根本不考虑女王的感受，从来不避讳媒体的镜头，美其名曰为纯粹的柏拉图式爱情，谁会信呢？菲利普亲王曾是一家名为星期四俱乐部的成员，据说这家俱乐部是菲利普的乐园，而这里最著名的项目就是脱衣舞女郎的表演。一直以来，女王为了尊严，无奈接受了菲利普亲王的一时风流。女王曾说，试图改变一个男人的性格是浪费时间，你必须接受他的现状，男人就是男人。这句话的背后，你是否看出女王藏着多少对婚姻的忍耐？但是没有哪一个女人会心甘情愿地接受丈夫的背叛，甘愿被男人欺骗捉弄。丈夫背叛婚姻的债，迟早有一天是要另外一种方式偿还的。这个仇不是不报，而是时候未到。即使贵为亲王也不例外。那么容忍一辈子的伊丽莎白女王是如何追讨风流丈夫欠下的情债呢？2017年，96岁的菲利普亲王终于退休了。已无力风流的亲王，最渴望的就是和老伴儿在一起，安享生命中的最后时光。可女王却冷酷地拒绝了，她要丈夫变相地偿还欠她的情债。3招做法，解恨又解气，但又不伤脾伤骨。第一招，和丈夫分居。菲利普亲王退休前，女王碍于情面，不好大张旗鼓地和丈夫分居，只是悄悄各睡各的。亲王退休后，她独自搬出了白金汉宫，住到了偏僻庄园的一个农场小屋。在外人眼里，亲王是一个在享受退休生活，殊不知一个96岁的老人多孤单呐！他有多渴望老伴儿的陪伴，但女王却几周都不与他见面，最多只通通电话而已。理由是女王太忙了。其实女王就是在记恨丈夫当年的无情。一场新冠疫情让这对分居老人又重新生活在了一个屋檐下，亲王开心得像个孩子，鞍前马后地跟着妻子，而女王却巴不得早点回到白金汉宫。第二招，让丈夫饱受冷落之苦。一生艳遇不断的菲利普亲王，晚年身体每况愈下，是医院里的常客。按理说，女王作为妻子，不能始终陪伴左右，至少也在丈夫住院期间应该去探望一下吧。但无论丈夫住多少次医院，她从没去探望过。这就是女王在惩罚她昔日不专情。第三招，死不同穴。说出来都不敢相信，女王和菲利普亲王这两个相守一生的人，死后却选择不同穴。可见原先美好的爱情，经过一辈子的打磨，已消耗的殆尽。亲王为了摆脱妻子的控制，不愿意和女王同葬在君主专制的教堂，而是选择孤眠在温莎城堡诗人的花园里。而女王也不愿意死后和这个睡了无数个女人的男人同光共命。99岁的菲利普亲王孤单地走了，一个爱情童话故事也结束了。我们看到英女王70多年超长的婚姻，哪里是一句童话般的王室爱情可以概括的？女王的婚姻也同样逃不开算计、背叛和较量。我们都是普通人，让我们好好珍惜眼前人吧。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对于英女王70多年的婚姻，你们是怎么看的？欢迎大家留言讨论。节目的最后，喜欢我频道的朋友们，记得点击订阅解密频道，同时也别忘了开启小铃铛，这样我在 TV 更新时就会第一时间的通知你。感谢收看，下期见。
拜拜。